极限反黑一比三，大靖太子韩烨申请出战。Ready go round one。把所有人都押送至大理寺，等候审查。Round two。江南境内竟然还有山贼，实在是让我有些惊喜啊！下官知罪。周云，这十二人恰是参与去年修河堤款下放的官员，你还敢说这不是你的内账？给我押下去。Round three。这帝小姐吗？多半是废了。荒唐！你从小锦衣玉食，如何能懂得在岱山被囚十年之苦？紫苑这个名字，从来都不只是太祖赐下的荣耀。这个名字属于他，被融进他的骨血里，就算是陛下，也不能真正剥夺。